臣凌子琛此次大败蛮夷，不求封赏，只求陛下成全臣一片赤诚之心。臣愿以毕生军功，换何昭君一个平妻之位。我天生锦鲤体质，能看人气运，嫁他3年，我待他平步青云。可如今他却爱上了和他朝夕相处的女军师。陛下，民女与将军志趣相投，生死相依。但我何昭君自有风骨，宁为寒门妻，不做高门妾。若让民女为妾，民女宁可常伴青灯古佛，孤老终生。陛下，昭君她人淡如菊，淡泊名利，并非要争名夺利。臣实在不忍如此奇女子受半分委屈。林夫人，林将军要以军功求平妻，此举古往今来从无先例，你怎么说？既然将军情深至此，妾身成全他。快看，是凌将军回城了！凌将军真是年轻有为，听说这次大败蛮夷，朝廷要封他一品军侯呢。那是我夫君，我天生金鲤气质，嫁他3年，他逢战必胜，从校尉一路加官进爵。此刻正是封侯之时，他身上怎么会霉运缠身？夫君，将军，今天天冷，你有伤在身，怎么不多穿件衣服？仗着自己年轻体壮，竟让人操心。给我穿好了。嫂子，你怎么只管老大呀？我也冷。我也是，我也是。行了行了，少贫嘴。林夫人，锦离，夫君，这位是？昭君姑娘是我军中的军师，她绝功智慧，此次随我回京受封。我和昭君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你别听他们胡说。锦离，昭君与我有救命之恩，于君有功。她在京城举目无亲，于情于理，我都不能坐视不管。往后她就暂住在灵府，你们姐妹相称即可。姐妹相称？夫人莫要误会，我与将军清清白白。刚才将士们只是爱开玩笑，我和将军乃是生死相托的结义兄妹。我只是消息闭塞，不是傻。早听闻他在边疆救了个叫何昭君的男子，说是大如石崇的关门弟子，智计双全。当初凌子琛被困，何罗云孤身入敌营救他，两人在山洞避险。凌子琛发热畏寒，何昭君以身取暖，才发现他是女儿身。若真知道避险，这嫂子的玩笑能开到京城，还要堂而皇之的住进家里。明白。赵姑娘云英未嫁，又在军中与夫君同进同出，同吃同睡，患难与共，此情的确可表。夫君，既然如此，不如让妾身选个良辰吉日，正是将昭姑娘纳为妾室，你说可好？心胸狭隘！昭君跟你这种只知道家长里短的内宅妇人相业完全不同，她志在天下，根本不在乎这些名分。你再敢这样折辱她，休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折辱他一个有妇之夫，何昭君与他同进同出，不当妾，难道想当外室？我何昭君宁为寒门妻，不做高门妾。我不是那种以夫为天的女人，嫁人生子更不是我的追求。若不能执手一人，相知相爱，我宁可常伴青灯古佛。我何昭君永不为妾。明白了，这是以退为进，盯着我的正妻之位呢。锦离，你真的让我很失望。
师姐，你就是太好说话了，好运分给他过头了吧？你看他现在简直就是左右逢源，你就打算这样算了？算了。我可不想跟着倒霉。他既然都不爱我了，我再尽力替制，也带不动一个一心作死的倒霉鬼。去把那个屏风给我搬进来，这盆栽摆到西厢房去，赵君、喜雅，还有这炭火，要最红火的，别冻着它。什么鬼？刚才在城门口不是挺直了腰杆说永不为妾吗？转头就住进将军府了。我看他这就是想近水楼台先得月。师姐，你看看将军那副周到劲儿，回了家连脸都没洗呢，倒先给那狐狸精张罗上了。昭君啊，我听子成来信说，你在战场上有勇有谋，文能落笔千章，武能安邦度国，真是巾帼不让须眉呀。昭云心里实在过意不去，如今还要麻烦将军安置住处，待我找到了合适的去处，自会搬出去，不敢再劳烦老夫人和将军。不麻烦，一点都不麻烦，这就是你自己家，你想住多久都可以。子辰身边那几个亲卫都是粗人，现在有你照顾，老太婆我这颗心啊，总算能安稳落地了。师姐，你听听，这老太太还没等位子腾出来呢，倒先认上香习习了。以前你为这府里操成的时候，她可从没这么哈结过。老夫人，您是不在现场，何姑娘那是真神了。当初在那一战，敌军数倍于我，是何姑娘献出奇迹，让将军带着我们以少胜多，可不是吗？好几次将军身陷重围，都是何姑娘骑着马，长枪一横就冲进去救将军，那是真玩命啊！何姑娘真厉害啊，难怪现在满京城都在谈她。是啊，谁家小姐能像她这样，不仅长得美，还会带兵打仗？那些只知道绣花的闺哲小姐，真是一个也比不上。我儿在捷报里可没少为你请功，如今京城谁不知道你何昭云的大名？其实名声非我所求，人生在世不过一瓢饮一箪食一篓事，这些虚名在我眼里不过是过眼云烟。何姑娘真是巾帼不让须眉。昭君啊，你是不知道，我那儿媳只会挥霍家里的钱，去给穷人施粥发包子，博那点名声装点自己，那种小打小闹在你这儿根本就不够看。老夫人，内宅女子眼界有限，能做到这样已经是顶天的本事了，您别苛责。可不是嘛，不是哪个女人都有你这种大本事。师姐，你这又是何苦？老太太嘴刁，嫌厨子做的不地道，你就非得亲自下厨？你看看外面，他拉着那何昭云的手，亲热的跟亲生闺女似的，哪还记得你这个儿媳妇天天是怎么揍她的？她想吃家乡菜，厨子做不出那味儿，我做便是了。你是这个家的主母，这3年，婆母甩手掌柜什么都不管，是你内操持家务，外应酬人情，硬生生把这穷落魄的将军府撑起来的。可他呢，哪怕给过你一句好话吗？现在倒好，见人家有个女军师的名头，能给将军府长脸，就恨不得立马让人家进门当准儿媳。婆母无利不早起，她是看中何昭云的名声对灵府有利，在她眼里，我这个只会做饭施粥的村姑确实没价值了。师姐，你简直就像个倒霉悲催的田螺姑娘，干得最多，受气最重。倒霉就倒霉吧，谁叫当初欠她命的是我。来人，午膳做好了，端去老夫人的院子吧。是。师姐，我也想尝尝你的厨艺嘛。你个小馋猫，我当然做了你的那份了。走，我们回自己的院里吃。3年前的云梦山。师姐，你又想起下山的时候了。我从小在云梦山跟着师傅学艺，那年下山采药跌落山崖，是林子琛救了我的命。师姐，你总说报恩，可当年的事，他救了你是不错，可你赔上的这3年，难道还不够吗？那时我们被困在山崖下数天，我伤重，他为了护我，耽误了下山求药的时机。他是为母求药的孝子，若他母亲因他迟归而去世，这因果便是我的债。师父教过，
因果循环，天道大公。既然自己种了因，就必须自己去承那个果。3年前，林子琛刚被革职罚俸，落魄不堪，为了母亲到云梦山求药。我见他为人仗义，便想着用尽礼之身帮助他。林大哥，你救我一命，因果循环，我便救你母亲一命。你怎么救？我嫁给你，进门冲喜，但我只有一个要求：云梦山外嫁女的规矩，此生只能有我一个妻子。我林子琛，如今只是个被革职抄家的穷光蛋，你竟肯在此时救我于水火，天地为鉴，我林子琛此生定一心一意待你。若为此事，天打雷劈！那时候他多仗义啊，不嫌弃我一身粗布麻衣，我拎着个破包袱就进了这林家门。结果呢，你一进门，老太太的病就奇迹般的好了，她林子琛也开始转运，升官比爬树还快。她越升官，老太太就越嫌你是个没背景的山野村姑，觉得你配不上她那人中龙凤的儿子。人居高位，自然就看不上当年的粗布麻衣了。隔阂这东西比山路还难走。我看她就是被那劳什子女军师勾了魂，什么缠绵悱恻，什么入骨相思，当初3州指天发过的事全当屁放了。锦离，你白天到底跟昭君说了什么？父亲这是何意？你还装？现在已是夜深，他却哭着闹着非要走，说这府里容不下他。我都说了多少遍了，我跟他清清白白，不是你想的那种关系。他那个人，人淡如菊，清高孤傲的很，根本就不是要来和你争宠夺权的。你为什么非要逼他？为何你不能大方点？昭君在京城举目无亲，你现在逼他走，他还能去哪里？露宿街头吗？逼他？我今天连他的人影都没见着，我怎么逼他？你还狡辩！刚才半夜3更，他哭着来敲我的门，跟我拜别。他说想起白天你对他的教诲，觉得自己无名无分，留在府里会惹人闲话，还说不想让我被流言重伤，所以他宁愿自己受苦也要走。我白天说的话，我今天忙着采剩下厨，一句话都没跟他说。够了！昭君为了大梁在战场搏杀，他从来不哭的。可刚才他在我面前愧疚万分，眼泪止都止不住，我哄了好久才把他安定下来。如果不是你说了什么难听的，他那种心性的女子怎会如此伤心？夫君，怀疑我之前，不如动动脑子。若他真觉得留在这里不当，大可在住进来之前就走，或者清晨悄悄离开。可他偏偏选在半夜3更，偏偏要专门去敲你的房门，还偏偏要当着你的面哭，这叫懂礼数，还是叫别有用心？昭君今日已经纠结愧疚了1天，他那是顾全大局，不想让我为难。你非但不体谅，还在这里阴阳怪气，简直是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。萧锦离，最近我认真想过，我林子琛如今回京受封，是未来的一品君侯，身边站着的女子到底应该是什么样的人？现在我知道了，或许我们一开始的相遇便是错的。错的？当初穷困潦倒指天发誓的时候，怎么不说是错的？现在辉煌腾达了，就成错的了？将军的意思是我这个正妻给那高洁的昭君挪位子？我说过，我不介意你纳妾。不要再提纳妾！昭君淡泊名利，爱我至深，更是与我志趣同头。她自有风骨，绝非你这种只看重分寸之地的内宅夫人。她不愿为妾，我也绝不能这样委屈她。她有风骨，我就没脸皮吗？林子琛，你把话说明白，你是要休了我成全她，还是要我自请下堂？我没说要休你。你不忍委屈她，所以就来委屈我。这3年来，我为你侍候病母，为你操持家业，你就是这么报答我的？你能不能不要这么不可理喻？昭君她不求名利，她只要一份名正言顺的爱，你为什么非要抓着这个位子不放？名正言顺这4个字，她配吗？这正妻之位，休想我会让出来。萧锦离，你给我开门！萧锦离，我是糟糠妻，这大梁最重名声。林子琛除非想被御史的口水淹死，否则他绝不敢轻易休我。他不痛快，那是他活该。
子康，你看这多可爱！那不是凌将军吗？旁边那位就是传闻中的女军师。是啊，听说将军最近天天带她在京城游玩，连正妻的屋子都不进呢。师姐，将军已经好几天没回屋了，全京城都在看咱们的笑话。那姓何的还摆出一副永不畏怯的清高样，我看他受宠受得挺心安理得。他对我越厌恶，那霉运就缠得越紧。我倒要看看他这恩爱能秀到几时。你呀，就会哄我开心。夫人，千万莫要误会，我生性不爱拘束。将军只是见我初到京城，带我领略一下这里的风貌与风土人情。夫人，我这人早就人淡如菊，名利富贵对我而言不过浮云，也没什么追求了。我留在府里，只想看看花是怎么开的，风是怎么吹的，坐看云卷云舒罢了。哼，昭君，你不必跟他解释，她这种满脑子算计的内宅妇人，根本不懂这些高洁的志趣。师姐，你看，这就是他们说的没什么，这就是坐看云卷云舒，简直不要脸！走，跟上去。这就是他口中的志趣相投？我呸！慢着点儿，这可是云锦，全京城就这几匹，还有那箱南洋来的珠宝，都抬进何姑娘屋里。将军真是大手笔，这还没入正门呢，流水式的宝贝就往西厢送。嘘，少说话。将军对这位军师那是真疼到骨子里了。何止是疼到骨子里，我看是恨不得把心都掏出来。走吧。小姐，您就这么忍了？不然呢？他一个外室，还没进门就敢这样张扬，以后还不得骑到您头上去？他张扬他的，与我何干？将军，昭云说过，钱财乃身外之物。我随你来京城，求的是知己相伴，绝非为了这些荣华富贵。请将军往后莫要再为我如此破费了，毕竟钱财易得，真心难求。昭君，是我考虑不周，这些俗物配不上你，但我只想把这世间最好的都捧到你面前。来人，再去寻些孤本古画来。那个黑心肝的师姐，你跟他成亲3年，这府里的一砖一瓦都是你省出来的，他连件像样的首饰都没送过你，甚至连句暖心话都没有。那个狐狸精凭什么？师姐，这种男人，你为什么还要留在这里受气？咱们走，咱们回云梦山找师兄出面，杀他个片甲不留。灵儿，你说的对，这个家的确不能再留了。当年他救我一命，我嫁入林家，带他平步青云，这恩我已经还了，因果循环到现在也算圆满了。既然缘尽，我也该走了，剩下的是他自己的命。这种命数的倒霉鬼，我也救不了。那就看着他带那个狐狸精作威作福。那可不行，我云梦山的人什么时候灰溜溜的走过？既然要走，也得走得体面面。灵儿，备纸墨。许久没和师兄联系，也该问声好了。恭喜将军，今日不仅是为了庆功，更是为了军师的救命之恩啊！说是庆功，我看啊，是将欲金屋藏娇喽。正是。
各位，昭君不仅救过我的命，更是我大梁的巾帼英雄。今日请大家来，就是要让诸位知道，他与我林子琛是何等贵重。圣旨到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林子琛大败蛮夷，功勋卓著，进一品军侯。军师何昭运志绩辅国，特赐金帛100匹，嘉奖其功，钦此。谢主隆恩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恭喜！昭君呢？圣旨都到了，他人呢？将军，将军不好了！军师走了，他留下绝笔信。你说什么？他走了？他能去哪儿？回将军，今晨军师略感不适，请了大夫来看。之后他便一整天魂不守舍。刚才小的去请他赴宴，房里已经空了，只有桌上压着这一封信。师姐，这狐狸精玩哪一出？封赏都到了，他居然这时候玩消失。戏台搭好了，主角自然要用最扎实的方式登场。看他的气，黑得快要滴出血了。这信上写了什么？将军怎么这副表情？不会是军师出了什么意外吧？凌将军，这陛下晋升的旨意您还接不接了？满屋子大人可都瞧着呢。昭君，你这昭君，你为何傻女人？你怎么能瞒我这么久？他还没走远，来人，备马，快备马！林将军，你还接不接旨了？你疯了不成？就疯了，真是疯了！为了个女人，竟敢把圣旨扔在地上，这可是目无皇恩的大罪。什么目无皇恩？我看将军是情意坚定，宁要美人不要江山啊！能得将军如此倾心对待，若我是那和氏少，真是死了都值了。哎，这林夫人也真是可怜，夫君连封侯的场面都不要了，去追别的女人，这正妻当的大可不必。师姐，将军这一跑，咱们林家怕是要……他要作死，我便成全他。公公受惊了，灵儿备车，我们进宫。凌子琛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朕的圣旨送到了你府上，你竟然为了个女人当众弃之如敝灰！你这一品军侯的爵位，当真是不要了！陛下，臣与昭君在边疆患难与共，数次死里逃生。对臣而言，她不仅是一个女子，更是臣的命。更何况，昭君腹中已怀了我林家骨肉，臣乃顶天立地的男儿，断不能对她始乱终弃，请陛下明鉴。怀了骨肉，朕倒是听说何姑娘才气纵横，自有风骨，曾立誓永不为妾，是也不是？是。林子琛，你别忘了，你是有发妻的。林夫人与你相识于微末，在你最落魄时嫁入林府，如今你有了新欢，还要了孩子，你打算将她置于何地？臣知此举惊世骇俗，但臣对昭君的一片真心，苍天可见。臣愿以毕生军功，换昭君平妻之位，望陛下成全。妾就是妾，你为了一个女人，要在大梁开着从未有过的先例。民女万死，民臣真的无心抢林夫人的正妻之位。前日发现有孕时，我已下定决心远走高飞，独自将孩儿抚养长大。可将军，他竟然追了过来。他愿为我舍弃官职，舍弃这泼天的荣华富贵，伴我归隐，渔樵耕读。但民女深知，将军是我朝栋梁，大梁子民需要他。民女不敢因私情误了将军，误了大梁，才拼死劝他回来向陛下请罪。陛下要罚就罚民女一人吧。昭君，你何苦如此？陛下，臣心意已决。情深似海，真是感人肺腑。凌夫人，这平妻之位你怎么说？
锦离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锦离，既然你都听到了，我也明着告诉你，我并非要负你。等我娶了昭君为平妻，你仍然是将军府的主母，地位不动。你与昭云同入门楣，不分大小。以后这将军府，你们姐妹同心。我不分大小，林子琛，我真是谢谢你了。你这如意算盘打的，怕是北疆那边都能听得清清楚楚。锦离，赵云她怀了我的骨肉，又在战场上救过我的命，我若不能给她个交代，我还算什么男人？你就当是为了我，为了林家，你要怎样才能成全我们？成全？将军想让我怎么成全？夫人，只要能给孩子一个名分，民女做什么都愿意。凌夫人，你说要朕如何成全他们这桩美事？古往今来，大梁律法中确实从无平妻一说，但既然陛下亲口问了臣妾，臣妾觉得开个先行，倒也没什么不可以。灵儿，你当真愿意？林将军，既然对何姑娘如此情深意重，我若是不成人之美，倒显得我不懂事了。这平妻的先河，既然要开，也得由我来开。哦，凌夫人想如何？凌将军成亲时曾立誓终生不纳妾，如今违背花颜在先，视为不义。在大军征战之际，他日夜与女子出入帅帐，耽于美色，视为不忠。他不忠不义，视为失德。今日臣妾不要他的平妻折辱，臣妾要休夫，求陛下成全。萧锦涛，你疯了吗？大梁开国以来，从未有妇人敢说出这种大逆不道的话。休夫，简直是荒谬至极！高公公，备笔墨，朕亲自为锦鲤拟这份休夫谕旨。林将军，收好了，这可是陛下亲笔。如今林将军与何姑娘再无阻碍，朕在此恭喜二位，终于有情人终成眷属了。以后林将军还是大梁的军机大臣，朕在战事上还是得依仗将军。还有这位足智多谋的何姑娘，臣妾代将军谢陛下恩典。皇上，晌午到了，您看是不是该传膳了？原来都这时辰了，行，让御膳房多备俩人的份儿。看来陛下不仅看重子琛，连带着对我也高看一眼呢。臣谢陛下隆恩。阿离，一会儿叫上灵儿陪朕吃顿便饭。是，朕特意吩咐了御膳房，备的都是你们以前在山上最爱吃的饭菜。哎，为了请你吃顿饭，朕请了3年，这次你既然都进宫了，可不能再推脱了。你们怎么还不走？归安吧。这林将军刚被休了半个月，就急火火的把新夫人迎进门了，真是片刻都等不得啊！可不是，瞧这满城的烟火，听说是豪值千金买断了京城所有的错货，就为了博新夫人一笑。夫君，这焰火真美。哟，这不是那朵人淡如菊吗？怎么才半个月就成了富贵牡丹啦？锦离妹妹，许久不见，别来无恙啊。萧姑娘，之前确实是我眼拙了，没瞧出来你和陛下的关系竟能如此亲密。这经常出入皇宫的女人，本事就是不一般。
想来也是，没了将军府的依靠，自然得找个更高的地方攀附，哪怕没名没分的。林夫人进了京城贵妇圈，想必这些日子走街串门，从那些嘴碎妇人那儿学了不少打听朝事的本事。瞧见没，那就是被林将军休了的那个。听说下堂后不甘寂寞，日日往宫里钻，想勾引圣上呢。真不要脸，将军府住不下他，倒想去爬龙床了。萧姑娘，女子也该有自己的抱负，舞出自己的天地，而不是总想着如何攀附男子。你该当自强，不要把自己变成那种以男人为天的望夫石。若女子都像你这般自轻自贱，这世上就真没有女子的地位了。何况陛下已有皇后，即便你真的手段了得被看上，顶天也就是个妃子。这妃子说到底也不过是个妾，妾通买卖，萧姑娘何苦如此作践自己？林夫人说的极有道理，只是这话从你嘴里说出来，怎么听着就这么好笑呢？哟，抢人夫君的时候怎么不说这话？你不是不以夫为天，宁愿常伴青灯古佛吗？怎么转头就钻进将军府，还害得林将军被休才嫁进去？自己当了三儿，还在这立牌坊。我看你这脸皮比城墙转角还厚，简直比屎盆子还大。这种德行，居然还好意思出门蹦跶，也不怕风大扇了舌头。你算个什么身份？我如今是一品君侯夫人，这种场合哪有你一个下人说话的份儿？他什么身份？灵儿是已故钟永侯唯一的遗孤，圣上的亲表妹，当朝亲封的昭宁郡主何昭云。你打他一个试试！我不与你争吵，公道自在人心。公道的确在，只是没在你那屎盆子脸上。萧锦离，你我缘分已尽，请你以后不要再纠缠于我，更不要仗着往日那点微末情分去为难昭君。她生性单纯高洁，受不得你那些内宅阴招。昭君，你受委屈了。此生我有你一人足矣，绝不会再让旁人伤你半毫。萧锦离，看清楚，教场乃皇家重地，不是你这种身份能随意踏足的地方。若不是陛下器重，点了我当太子的剑术教头，便是连昭君也是来不得的，何况是你。来人，把萧姑娘请出去，莫要惊扰了殿下练剑。林将军，有没有可能我并不是来你的？不找我，难道还是来找殿下的不成？你也不看看自己。殿下，歇息够了，时辰到了，随我去御书房上课吧。太傅！这怎么可能？早在回京前，我救治三军、出谋划策的才名就已传遍大梁。小道消息明明说陛下要为太子选一位惊世骇俗的女太傅，这位置本来该是我的，怎么会是这个乡村野妇？萧锦离，你不过是一个乡野出身的村姑，连大字都识不得几个，能教太子什么？陛下英明一世，竟将大梁未来的储君交由你这种粗鄙妇人教导，大梁国运交到你手里，岂不是要彻底断送在你这个村姑手上？大胆！凌夫人，你竟敢在天家禁地出言诅咒大梁国运，这可是满门抄斩，要杀脑壳的大罪呀！凌夫人，你怕是还活在梦里。萧姑娘与当今陛下都是云梦山石崇老先生的关门弟子，名正言顺的同门师兄妹。崇老是什么人？那是当朝大儒
文韬武略、兵法相术、药史艺术，无一不精的当世神人。萧姑娘师曾重老，教导太子是绰绰有余，如何教不得？凌夫人，当初将军府向外宣称你也是云梦山石崇门下，既然是同门，你见了自己的师姐，怎么连认都不认识？陛下，云梦山，你是石崇的弟子。我在云梦山修行多年，怎么从来不知道师门里还有你这么一位才华横溢的师妹？我下山3年，师父闭门谢客，从未再收徒。你到底是打哪儿冒出来的山精野怪？欺世盗名，竟敢盗到我云梦山石崇盆下，谁给你的胆子？昭君，他们说的可是真的？当日在军中，你亲口承认自己师承云梦山。我问你是石崇老先生的关门弟子，你点头默认了。你当真骗我？将军，我确实师出云梦山，可天下之大，名为云梦的山何止一处？我也从未在大庭广众之下说过我师父就是崇老啊！我竟不知，原来大家都误会了我。我见将军如此推崇崇老，本想解释，却又怕坏了将军的兴致。将军，我虽然名头不如萧姑娘响亮，但我对你的救命之恩，我为你出的那些奇迹，难道也是假的吗？萧姑娘，不过是因为一个巧合，你就要对我如此咄咄逼人吗？巧合？我早说了，山是云梦山，但此山非彼山。我师从青州的一位隐士高人，那也是当地有名的能人。高人叫什么名字？住在青州哪座观哪座庙？你倒是说出来，让我们长长见识啊！师父名讳，师门有命，下山后绝不许透露半分，否则便是背叛师门。将军，都怪我说的模棱两可，才让大家误会了。可我一个孤女在军中，只想尽心辅佐将军，我真的不是有心欺瞒啊！昭云，你口口声声说淡泊名利，可既然知道是误会，为何在军中受人追捧时，你为何要反驳？他说的嘛，名声于他不过是过眼云烟，那是因为以前那些名声不够响亮。崇老关门弟子的名声多亮啊，简直是块金字招牌。林将军，你自己摸着良心想想，军中那么多出谋划策的参将，个个身经百战，若他头上没顶着这层神人的光环，你会一眼就注意到他？你会觉得他这种货色是旷世奇才？好一个人淡如菊，好一个不求名利，原来全是靠偷来的名声立牌坊啊！把本君主恶心死了！看样子这家伙要倒大霉了。殿下，荒异的，咱们走吧。走了，回御书房上课，离这些晦气东西远点。各位，且听这桩奇闻。当初那位被凌将军捧上天的女军师何昭君，整日里端着一副崇高高足的架势，谁曾想竟是个冒牌货，沽名钓誉，简直滑天下之大稽。我的天，这胆子也太大了！那真正的云梦山传人是谁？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，正是那位被凌将军嫌弃、默默无闻的前夫人萧姑娘。人家那才是根正苗红的云梦山大师姐，圣上的嫡亲师妹。你还有脸哭？若不是你顶着云梦山的名头招摇撞骗，子琛怎么会鬼迷心窍的跟锦离和离？现在好了，锦离成了圣上师妹、太子太傅，咱们将军府倒成了全京城的笑柄。你这个丧门星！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今晚我去书房睡。将军，难道就因为我不是石崇的弟子，我在军中为你出的那些主意、立的那些战功，就全是假的了吗？我舍命冲进敌营救你，那满身的伤难道也是假的吗？林子琛，你到底是对我动了真情，还是只想攀附权贵，看中那个虚名？除了师门这件事，
妾身从无骗过将军半句啊。昭云，妾身什么都不要，不想当什么军师，也不求什么封赏，我只想和你与子偕老。我只求将军的一颗真心，难道这也有错吗？是我的错，我看重的本就是你的性情，恬淡如菊，而非那些虚名身份。自古因果有轮回，眼盲心瞎必遭殃。诸位，且看这灵府还能风光几时！战神出征，定能保我大梁江山。凌将军可是常胜将军，只要他去，北捷必败。阿离，瞧这副难舍分的样子，怎么你还不舍得？我是担心大梁的将士让一个倒霉鬼去打关乎国誉的仗，真的合适吗？出发！凯旋之日，便是我封侯之时。我是怕他这一去，连累了师兄你的大好江山。既然阿离这么担心，那你帮朕看看，朕最近的运头如何？不错，吉星高照，甚至比3年前更旺了。那就行了。既然朕吉星高照，说明大梁的江山稳如泰山。那朕还有什么好担心的？阿离，这次你可不许在暗中帮他。他既然顶着战神的名头，打仗的事自然得交给他。正好，朕也想亲眼看看，离了你的运道，他到底有多少真本事。我明白了，原来师兄早就有意收网。林子琛这次要倒的大霉，主因竟是在师兄手里。师姐，又是败仗！这都出征2个月了，林子琛连丢3座城池，外面传疯了，说他连北滇最简单的诱敌深入都看不穿，简直跟个新兵闹子一样。没了气运加持，他的真本事也就剩下这么点儿了。再败下去，回京等着他的可不是1品侯，而是断头桥。昭君啊，你可是咱们大梁的女军师。子琛来信说战事吃紧，连战连败，大家伙可都指望着你呢。你快去北疆支援子琛吧，哪怕出个主意也好啊。娘，我如今日子重了，肚里还怀着将军的骨肉，怎能上得了那刀剑无眼的沙场？怀孕怎么了？古有穆桂英挂帅，今有七王氏沙场产子，你怎么就不能了？娘，我这身子实在……天爷呀！我儿在沙场从无如此凶险，若真有个3长2短，留下我们这孤儿寡母可怎么活呀？你当初口口声声说子琛若有意外，你绝不无活，全京城可都听到了。说白了，你就是贪生怕死，想眼睁睁看着我儿送命，你好带着肚子里的孩子另寻高枝，是不是？娘，您别忘了，若我此去北疆出了什么意外，我肚子里怀着的可是你林家的长子嫡孙。我儿若死在战场，你肚里那个就是没爹的种，又不是让你上阵抡大刀，你就在帅帐里动动嘴皮子出主意。你不是大名鼎鼎的女军师吗？你这时候见死不救，是想当寡妇吗？是啊，何姑娘，哪怕是为了孩子，你也得拉将军一把呀。这道理说破天去，也合情合理。军师救将军，天经地义嘛。2个月丢3城，林子涵是去打仗还是去送死的？高公公，传旨，再调5万精兵，点3名偏将，即刻赶赴北疆。奴才遵旨。夫人，宫里传来消息，陛下已下旨再调5万精兵赶赴北疆。
怎么？瞧，是凌夫人，她就要挺着孕肚去救将军。这是女军师啊！凌夫人可堪天下女子之表率。大梁有难，昭君虽为女子，亦不敢后。师姐，你看那狐狸精见了金兵就变脸，这是要去抢功劳了。去吧，这5万精兵怕是都要被他头上的黑气给耗干净了。夏指挥，这俩人到底会不会打仗啊？战神和军师同陷北疆，本是士气大受鼓舞，可他们一意孤行，3番2次错失良机，终在偷袭中双双被俘。幸得副将们死守天门关，才等来了这次屈辱的谈判。这就是大梁的战神和女军师，在我们大汗的马厩里喂马倒是挺勤快。谢各位大人为我和夫君周旋。不过，两国相争，胜败难料。待我们回去重整旗鼓，我定叫夫君再挥师踏平北敌，一雪今日之耻。大人，请务必代为转告朝廷，只要陛下再拨5万精兵给我夫君支援，我何昭君愿意向上人头担保，定能把之前失守的那3座城池夺回来。凌夫人，你快打住吧！我求求你，可别再提领兵的事儿了。这一战，我大梁已经平白折损了3万铁骑，3万啊！我只怕你们再出手支援，这大梁江山都要被你们拱手送给北敌了。你夫君凌子琛还有你，你们2个一个比一个能败家。大人怎可长他人日气，灭自家威风？胜败乃兵家常事，此前不过是我们一时疏忽大意，中了那北敌人的奸计。只要有我和凌将军在，北敌就别想再踏进我大梁半步。凌夫人，你就省省心吧。现在2国已经签了和平条约，以后不打仗了。北敌已经撤军退兵了。圣上口谕，命你和凌将军即刻回京受审，回京复命。臣妾和将军谢过陛下隆恩，陛下竟不惜为大梁签订退让条约，也要换我们夫妻归国。这份恩情，我们以后定对大梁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功。凌夫人，你可真是想多了。老实说，这交换战俘只是停战的附带条件，大梁并没有为了你们多付出1分代价，更谈不上什么退让条约。你若真要谢，就谢谢萧锦离姑娘吧。锦离，是你向陛下求的情。萧锦离，你就算为我求情也白费心机。无论你现在做什么，我和昭君都已成婚，我此生绝对不会负她。往后，我也不会再与其他女子有任何交隔。凌将军，脸还真大。你觉得我是为了你这种人，才大老远跑这一趟北疆？今年北敌遭遇雪灾，牛羊死伤过半，他们南下抢掠纯粹是为了活命，而非真的要侵占疆土。可凌将军呢？你的政策是能杀尽杀，寸草不生，这种打法只会激发2族血海深仇，把大梁拖进永恒的战乱。这次谈判根本不是为了求你们这2尊大别回来，而是为了北敌赈灾。大梁出5万小麦棉麻，换北敌明年的牛羊矿，并开通关隘通商，这才是长治久安之策。赈灾？那停战又是？停战是北敌皇帝的意思，他想要的是百姓活命。至于放你们这2个缠俘，那不过是谈判桌上顺手捎带的添头，是顺便。添头？他怎么会是？凌将军，收复城池后的安抚事宜就不必你操心了。陛下口谕，一定要将你们带回京。将军，请吧。小人得志。你说谁小人得志？老子当初真以为师傅又收了什么了不得的徒弟。这1年来，老子在暗中帮了你多少，
替你补了多少漏子？老子就不明白了，我师父那种神人怎么会有你这么菜的弟子？小阿离，怪师兄下山的太早，不知道你嫁的人竟是凌子琛这种货色。早知如此，他进军营的第一天，老子就把他的头拧下来当球踢了。是师兄对不住你，竟还起过哄。不关师兄的事，这种背信弃义之人，迟早要现形。这个果因不在你，你不必自责。来人，拿了！凌子琛，陛下口谕：凌子琛、何昭君延误军机，导致丧失失地，罪不容诛。即日起，空诉押解信京受审。我们云梦山人就是护短。快跑吧！将军被革职为民了。这哪里是人住的地方啊！昭君，娘，别哭了。3年前我不也是从这里走出去的吗？人生不过一瓢饮，一箪食，一漏玉。名利场里走一遭，如今回归田园，平淡皆是福啊。回来就好，能全虚全伪的回来就好。只要子琛好好的，咱住哪儿都成。娘，您说的对。以前在朝堂，每天都是尔虞我诈，在边疆夜夜枕戈待旦，从没像如今这般洒脱过。洒脱？凌子琛，你看看这屋子，四处漏风，连口干净水都要去3里外的河边挑。你娘咳了半个月，连副像样的药都抓不起，你管这叫洒脱？我只是不想再争了，争来争去，最后都是一场空。不争，我们吃什么喝什么？凌子琛，你可以不要你的前程，但是如今我跟着你在这里挑水做饭，手上全是冻疮，你告诉我这是洒脱？别吵了，都是我这把老骨头拖累了你们。你看看你，烧个火都不会，除了会写那2句酸词，还会干什么？若是锦球在，早把热饭端上来了。你不孝顺我也罢，连洗衣做饭这种活都干不明白，要你有什么用？子琛，你还有些以前的人脉，你去京城走动走动好不好？哪怕谋个主簿、谋个校尉也行，咱们不能一辈子困在这泥潭里。我已打定主意归园田鸡，去求那些权贵，让他们看我的笑话。我凌子琛绝不向那些人低头。这是人过的日子吗？凌子琛，你不觉得窝囊吗？你知不知道外面怎么笑话我们的？他们说我们都是沽名钓誉、没真才实学的骗子，说你那个战神和我的军师名声，全是靠石崇老先生在军中的弟子暗中宿助才白捡回来的。他们说离了那些助理，我们就是原形毕露的2个草包。凌子琛，你真的能忍受这些吗？淡泊名利，不为俗物所束缚，这不是你一向追求的吗？当初在京城，名声于你不过是过眼云烟，这话不是你亲口说的吗？人各有志，我觉得现在的日子很好。怎么，换成这破屋子，你就觉得窝囊了？可是，我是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啊，没了身份地位，咱们拿什么活？抄家时皇恩浩荡，并没抄到底。哼，府里留下的余钱不少，比起3年前我身无分文的时候，现在的日子已经好太多了。以前锦离跟我在这儿受苦的时候，他从来没说过这样的话。同样是跟着我，他受得了，你为什么受不了？原来你以前天天标榜的什么淡泊名利、人如菊花，全是你为了抬高身段编出来的幌子。真正能陪我贫苦与共、不离不弃的，只有锦离，可我却把他弄丢了。子琛，你怎能这么想我？我当时在京城，确实是不想追求名利，不想备受瞩目，那只会徒增烦恼啊。可现在是什么时候？
你都已经被革职抄家了。现在咱们连生活都成问题，难道你还要我们以后都喝西北度日吗？我怀着身孕为你奔赴北疆出征，在颠簸途中不幸滑胎，元气大伤。我为你付出了那么多，你真的忍心看着我过这种苦日子吗？是我的错，你身子骨还弱，是该好好调理。你等着，我这就去请大夫来。大夫，内子北疆出征途中滑胎，伤了根本，您给瞧瞧该怎么调理才能补回元气。凌将军，你这话说的老夫糊涂了。凌夫人脉象沉稳，气血充盈，并无怀孕之兆，又何来小产滑胎一说？老夫绝不会看错。不仅如此，当日将军大婚前夕，老夫奉命去府上给军师瞧病，她也仅仅是水土不服引起的心慌，根本没有怀孕。她如今身体康健得很，完全不必吃什么调养的药。你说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水土不服，却谎称怀孕，写下绝笔信逼我弃圣旨于不误去追你。何朝云，你可真是好算计！夫君，我不是有心骗你的，我是太爱你了，我太害怕失去你了。难道就因为孩子是假的，我对你的真心和情谊也是假的了吗？我就不是我了吗？闭嘴！你身份是假的，军功是假的，志向是假的，连怀的孩子也是假的。你这个满嘴谎言的毒妇，你身上到底还有什么是真的？我林子琛竟然一直像个傻子一样被你玩弄在股掌之中。我真是瞎了眼，为了你这个骗子，我一步步把锦提赶走。若不是你编造怀孕，我怎会在御前用毕生军功去换什么平妻之位？锦提又怎么会休夫离去？滚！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，就是认识了你这个满嘴谎言的毒妇。休书在此，带着你的无耻滚出我的视线！林子琛，你以为你有多清高？当日在军中，你明明已有妻子，见我容貌出众，心悦于你，你可曾推开过半分？你故意隐瞒已有家室的事实，心里想的不就是那点男女之事吗？明明是你先来招惹我的，既然你给了我能上位的错觉，我凭本事抢一个正妻之位有什么不对？这世道本就是各凭手段，你现在装什么深情受害者？疯子，你这个疯子！灵府休书，师姐，你听见没？那灵府现在闹得比戏台上还精彩。师姐，那可是你前夫的家丑，你真的一点都不好奇吗？那些人都已经与我无关了，何必再费那个心思去好奇？快说说，怎么回事？凌将军这回是真狠下心了，当场就把休书甩了过去。可那位何昭君也走得决绝，听说是半夜里趁着大家睡死，搜刮了屋里所有的财产，连夜潜逃了。狼心狗肺，这是狼心狗肺的东西啊！娘，快报官，给我报官！我跟林子琛是夫妻，夫妻一体，家里的财产本就有我的一半，我拿回我应得的，怎么能算偷？凌夫人，你说一半，你这包袱里装的是全部，连凌将军明天买米的钱你都给卷走了。我爱的女人，真面目竟是这般。吃吧，大名鼎鼎的军师大人，这儿可没有将军疼你，更没人看你那副人淡如菊的德行。离了将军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既然偷了全家的钱，那就得受受这大牢里的规矩。锦离，是我错了，
当初是我猪油蒙了心，你跟我回去吧，我定会好好待你，绝不再让你受半分委屈。此生此世，我凌子辰若是再负你分毫，便叫我万箭穿心，死无葬身之地。迟来的深情比草还贱。凌将军，3年前你救我一命，我已嫁你还恩，往后各自安生就是。师姐，听人说他娘病得极其刁钻，他把剩下那点钱全赔进去了也没见好，现在又想上云梦山求药去了。云梦山的药只救有因之人，当初有我替他挡了因果，他才求得成。现在不会再有第二个萧锦离愿意帮他了。走吧，春光正好，聊这些糟心事做什么？